车怎么样？到底能不能买？今天他来了，然后我们先来开箱，这是盲盒啊，根本没有打开的，我连什么颜色都不知道。哎呀，好硬啊！好，过来。它是90%已经安装好了，然后我们只需要插个前额就好了。放过来。现在来安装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工具箱里有什么，好吧？首先是一个打气筒，内胎，2条内胎还挺好的。然后是水壶架，这个就是刹车油啊，这个比较专业你才能弄。如果不会的话，可以去车店。内六角，一套内六角，然后这个应该就是轮风的充电线了。还有的话，一对脚踏，哇，这个脚踏应该挺好的，铝合金的脚踏哦，这已经很良心了。像很多高端车它都甚至给你塑料的脚踏，甚至不给脚踏。然后这个是用户手册 ，OK 没了。再来称重，一镜到底。是一个47码的裸车，8.7、8.6、8.5，差不多是8.6左右的一个样子。还是有几个小问题，一个就是轮风的手变头这里为什么有这么大的空隙，而且它是掰不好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。这边也是一样，好吧。总的来说还是非常不错的，因为对吧，在这个价格给了你波浪轮，给了你一个便便，然后之后的话我们会去实际的骑上它去感受一下。下期见。